信誉、重服务、立志为中国民族企业的进步做出自己的贡献。这是一款由上海明虎机械制造有限公司生产的即食豆浆机。根据型号的一个划分，它可以分为30型、50型和80型，又根据加热能源又分为电热型和燃气型。这一款呢是我们上海明虎机械制造有限公司生产的30型电热豆浆机，它由4大部分组成。第一部分，磨浆机，又称为酱渣分离机。煮浆桶，智能控制面板，蒸汽锅炉，等几部分组成。我们公司生产的豆浆机呢，整体采用不锈钢制作，使用方便快捷。下面我们来看一下磨浆机，又被称为酱渣分离机。这一个部位呢是加水的龙头，水龙头。这一个部位是盛浆桶，盛豆。这个部分是出渣口。这个部位是调整粗细的粗细螺母，这个是出浆口。好，下面我来打开一下磨浆机。砂轮、滤网、两边的螺母，来看这个部分，主浆桶。主浆桶的桶直径呢是38公分，它的深度是46公分。这一部分呢是蒸汽导管，它的主要作用呢是蒸汽锅炉内的蒸汽通过这个导管进入主浆桶内，从而呢对豆浆进行加热，这样煮出的豆浆没有腥味，而且煮的也比较均匀。下面我们来看智能控制面板这一部分。首先来看温度显示，这个部位显示的是主浆桶内的温度。再看这一部分，加热开关、加热指示灯、磨浆开关、磨浆指示灯。当打开磨浆开关时，磨浆指示灯亮；当打开加热开关时，加热指示灯亮。这呢就是蒸汽锅炉，我们首先打开。蒸汽锅炉的3通，那边呢那个是接上面的水龙头的水管，这边是接锅炉的水管，这边有一个闭合开关，用来控制锅炉内的进水和放水。这个部位指挥阀，这个部位水位器。一定要注意，用电热豆浆机的时候，保证锅炉内一定要有水，至少水位计要到2/3或者1/2，
以防锅炉内的电热管干烧。底部有一放水阀。下面我来介绍一下具体的流程。首先，我们把豆浆机的后盖打开，有2个螺丝。这一步是接线。电热豆浆机用的是3相4线。首先，把线从那个孔处穿过来，用的零线。再来接3根火线。好，引火线接好之后，来接地线。好，接线完成。这一部分呢被称为交流接触器，这个是控制主浆开关的，这一部分是控制电热。这里有一个注意点，我们电热豆浆机的电热管呢用的是9千瓦的电热管，它分为220伏的电源和380伏的电源。我们现在所接的是3相4线，是380伏的电源。如果客户家里面没有380伏的商用电，那么可以接220的，但是必须保证家里面的家用电所用的线必须是粗的。我们进行第2步，接水管。首先打开这个门，这边有一个3通，家里面的家用自来水管接到这个地方，一般用的是4分管。接好之后要看一下这些部位是否漏水。第2个注意事项是这个地方水位计，一定要看清水位计是否有水位，保证锅炉内储存有适量的水。第3步，磨合豆浆机。首先打开磨浆机上的打口，好，拿起来。我们一定要检查一下各个部位的螺丝是否上紧，保证上紧之后，闭合上磨浆盖。然后打开磨浆开关，这边呢，同时呢，打开水龙头，注意水流要小，使里面的砂轮进行磨合。磨合过程中呢，缓慢的调整粗细螺母。下一步呢是磨浆，首先要打开磨浆开关，指示灯亮表示磨浆开始。同时呢，打开水龙头，注意水流要小。打开之后，把泡好的大豆放到料斗里面。注意，泡豆一般情况下，春季和秋季呢泡6到8个小时，夏季泡4到6个小时，而冬季呢要泡12到14个小时。在磨浆的过程中，通过调整粗细螺母来调整它的一个粗细程度。一般磨浆需要磨2到3遍，直至出来的豆渣没有白浆，表示磨浆完成。磨浆完成后，关闭磨浆开关。
浆。打开加热开关，开始对蒸汽锅炉进行加热。蒸汽通过蒸汽导管进入主浆炉内进行加热。在加热的过程中，注意温度显示，当温度达到90度，可以往主浆桶内加入消泡剂。当温度达到100度之后，关闭加热开关，静待2到5分钟之后，从这个部位放出豆浆。